哎呀，你好，你好。张真人真的啊，三分你好，三分啊。你好，欢迎龙森哥。什么类型的妹妹？我是全能主播，你呢？全能是怎么能的？真的？就是啥都能，啥都行，就是全活全营事，老好了，老牛逼了。就牛逼主播就是。我还差不多啊，差不多。那你能打什么 PK？这样吧，咱说了就是，你平时是做什么体力啊？军训也行，啥都行。我军训，你输了我就训你2分钟行吗？2分钟？不打。那你能打啥呀？不打，我海拔太高了。你能打啥呀？你个不打，海拔太高了，不打。不打，兄弟们啊，1分钟我还军训不了，做不了，家人们，知道吧？海拔太高了，兄弟们，大姐受不了，是不是？你好，百亿。你好，海拔太高了，受不了，兄弟姐们，大姐，我站在这里，我走路，我气喘吁吁的，你说再给我训我2分钟，我怎么弄？受不了，来，再找一位看看啊，找个听话的，来下一位美女闪亮，我不减肥。哎呀，这是男的，这是男的，这个是男的吧，兄弟们？男主播吧，兄弟们？是男主播，胡子都有，这个都没有是吧？一马平川，是男的是女的，兄弟们？感谢856，感谢8516谢啊，是男的是女的？女的怎么有胡子？还有这个什么这个也没有啊，对吧？你好。见到刚他50个。你好。你好，玩什么？这啥意思？没有啥意思。你那50干啥？那说了做30个深圳吧。你故意捂的是吧？对，故意的。故意的。咱们说好了就连上干啥子呢？你打 PK 这么想打吗？真的，这么想打吗？真的，你说2句话连了2次，我这个兜了，真的，你说2句话就说了2句话，真的就一时连我，真的连了2次，真的，这么想打吗？哇塞！对面壮士你好，我来自江苏镇江，压在夫人视野。对面女士你好啊，我是山东侗族啊。什么呢？山东侗族？对。有这个族吗？山东的代王真的啊。我是寨子里的夫人，你是山东里的大王。对啊。虽然都是山里面的。看我去。这个。带我们进去看看，你把手机拿带我们进去看看，这里面肯定很凉快吧？大当家。你是什么？你是压寨夫人。聚义堂黑风寨。你是压寨夫人，我去，他名字真的叫压寨夫人呀，兄弟们知道？那压寨夫人干啥不说的，真的人家都是温诺的，真的。你这搞的真的，你这搞的跟大姐大样，怎么能行吗？真的啊！你在哪个城市啊？我在哪个城市？日喀则。那个地方没有海鲜。你那个地方有什么特产吗？藏文蛙。虫草。这就是特产。牦牛肉。绵羊。这就是特产。你输了，你发头牛过来给我哥补补。发头牛可以啊，真的啊，发头牛可以啊。欢迎我月亮宝贝。发头牛可以啊，你要走直播间来给我刷20个花子差不多，我可以给你发20个都不够，连运费都不够。一头牛的运费都不够。今天挂的啥？今天挂的老虎啊。溜达。他让我挂的马，我忘了。
哎呀，哎。真的是还给他发到牛过去，我说了，我这连运费都不够，你20个花子都不一定够运费，知道吧？1斤10来块，你算算吧，2年斤多少？真的。